新剧《比比大帅》正在赶拍中，剧中演员马国明、岑丽香以及吴岱融这天继续开工。马明在剧中和饰演父亲的岱融哥关系恶劣，水火不容，只要同场就一定有火爆场面。而马明除了和爸爸吵架之外，他和香香也有不少对手戏。你觉得香香公主的表现怎么样呢？她很好啊，因为她自己有小孩嘛。是。她就是她这个剧本对她的感受，我想是很深刻的。嗯。对，反而我没有小孩，我没有她怎么生育这个感觉。你会和她取经吗？啊，这个当然了，我不停地问他啊，有小孩子的时候，这个你有怎么感受啊？这些剧、这个戏里面的问题有什么感受？就是他跟我，他会讲我听啊，了解一下。我知道你这次和岱融哥也有挺多对手戏的。对啊，因为在戏里面他是一个很不好的一个爸爸，就是很多他带给这个家庭很多问题，我跟他就有很多。很多问题吧，对我很不喜欢他。最近疫情持续恶化，不少公司都实施 home office， 不过做艺人就还是要开工，所以马明也说会加倍小心。现在在疫情之下开工，会不会多做一些保护措施呢？这个当然会了，因为我们这戏里面有小朋友嘛，我们会特别的小心。最近也看到马明在微博晒出一个视频，感谢内地的粉丝。哦，对，真的很谢谢他们，就是他们给我们一点点鼓励吧。那我们知道有这么多朋友喜欢自己，就再努力一点吧，谢谢他们。他们有留言给你说，让你非常时期多保护自己。对，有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们。在剧中，岱融哥和马明有许多激烈的吵架戏份，不过戏外，两位其实是感情要好的球友。我是他的爸爸，是个非常不称职的爸爸。然后前一阵子他要打我，我还不能还手。那你说这个爸爸能好到哪里去？听说你们私底下也有培养父子感情。其实就拍这个戏是跟马明是第一次拍，然后就是一直以来这好几年我们都一起有踢足球了。然后我们是同，其实不止一队，好像两三队都是同一个足球。他是打前锋，我是打后防，是啊，主要是出出汗了。对。比比大帅开宗明义讲比比，当然也少不了有小朋友了。岱融哥和小朋友们也有不少对手戏。刚才有看到那个我里面比比大帅那个小女孩，两三岁的，她挺可爱的，而且很阳光，很喜欢笑。接下来是也会有跟小朋友。我我自己有一个，就说他们是那个比比大帅的那个小女孩了，我呢是另外一个比较小一点的，一个 baby 这样，比较好控制一点，因为有时候抱着他的时候，可能抱个不是他就可以，就是怕他们哭，就现场收音收不了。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，拍摄的时间可能也有一点改变，是吗？对，之前就说没疫情的时候，可能晚上早上都要拍两组这样，现在可能一组，也有好处了，但是因为一组就主要是不要让演员太过那个抵抗力不好。这个还是有点危险的嘛，所以就是其实有好与不好，但当然了，就这样每天一组的话，那个时间就会比较长一点，拍摄的时间会比较长一点。